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带大家看一个新产品。什么新产品呢？其实 Car Oil 以前呢，它一路来都是非常著名这个 Oil Gel， 这样子就是 Oil Gel 这种东西。但是今年它有一个新的主打是什么呢？它会出这个全新的这个系列，叫做 Omnibus。它总共有三个味道 ：White Musk、Diamond Wood 跟这个 Gold Amethyst。White Musk 其实就是跟这个 Velvet Musk 差不多一样的味道，但是它是水的。开里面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到这个包装一看就知道是非常漂亮的。开起来我们看一下，哇，没有的，送人家都非常好看，放在 office 也可以，放在厕所也可以，就一支一支的，就让你插下去，给它挥发那个香味出来。你要怎样让它挥发的更好呢？其实就是放在冷气口啊，放在那个大厅啊中间啊，你要放哪里都可以的。这个就是居家与车上兼用了、啊，它的整个包装全部是 made in Japan 的。White Musk 的味道呢，其实就是跟我们平时闻的那个oil jelly 的那个非常像的那个味道，但是它现在变成水哦，然后它这个的容量呢？其实是160 ml， 然后是 made in Japan 的。怎样看呢？啊，这边160 ml， 对啊，他会教你怎样插那一支一支的东西，你自己喜欢，然后不容易倒出来了。因为很多人遇到的就是说那个东西很容易倒出来的，你怎样戳它都不会出来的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Go Osman 的，其实它是有点花香味啊。你看你把那个盖开起来呢，它其实是已经有一个垫片就盖着它了，不要给它漏完嘛，你就插一支一支下去哦。它的底线是这样，它的味道闻起来是有一点点像什么呢？花香又或者是有点粉的味道啊，就是这样子的味道。那你闻看，它的底塞非常漂亮啦。Diamond Wood 它是怎样的味道呢？这个就比较像男孩子的香水。这个再来就是 White Musk， 不用讲啊， White Musk 其实就是很普遍的，大家我们闻过这个的味道吗？ Regalia 啊，如果你闻过这个的味道，它这个东西就是非常相近的，所以大家在选购的时候你们自己看哦，你们要怎样的东西。所以现在我们就去看一下它是怎样放在车上面的。现在我就要讲这个怎么样安装在车上。其实那个做法是非常简单的，打开了以后呢，它里面就会附上这个 diffuser 了。打开了把里面那片丢掉，你会发现到一个洞，一个洞在上面嘛，先把它放下去，把这个一支一支给插下去。你要几浓你自己喜欢咯，越多就越浓咯。它有六个洞准备好给你，所以你就可以跟着它插咯。好像我就呢比较喜欢五支，你要喜欢两支一支都可以，就把它套上去。 OK， 好了过后把它套下去，这样子呢就已经完成安装了。它旁边也会进风啊，上面也会进风，因为不是每个人的中央扶手都是插杯的嘛，甚至是有一些地方是它是放在这个冷气出风的地方，这样子你的味道就会更高，所以你是可以放少一点。各位，现在我们就在这个 Hilux 隔壁呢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一个直接是 direct on 香水，那冷气也是直接可以吹这样，所以呢只要三秒到五秒，整辆车都是味道啊。各位，其实如果你想要购买的话，你是可以上到 bin.com 购买的。这样子你会问一罐多少钱？一罐是马币58块，这个小罐的呢是24.9块。购买一定有配套吗？一罐24.9块，两罐是49.8块，三罐呢 free delivery。这个 omnibus 啊，选味道你可以选有三种味道了。第一个就是white muscle diamond wood 男人的味道 ，go amethyst 花香味，一罐是58块啊，两罐没有 free delivery， 三罐呢就有 free delivery 了。OK， 味道任你选啊，如果想要购买的话啊，立刻快点去下单。所以现在你们要买上到bin.com 就可以购买。OK， 啊，今天就差不多这样子了。OK， 有什么问题我们留言告诉我。OK， 拜拜。嘿哟，来了嘞！